为各位开箱这个素颜实验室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这一组。是我乱掉还是他乱掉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可以往前走哦。来看下这一组，来，请问同学你们做的是什么东西？好，我们做什么？哦，我们做手写计算机啊，要不要？要不要展示？要不要实做一次？好，那我们请他们展示一下他们的作品。来，可以的吗？我觉得他这个康费可能很容易没吃到。来，我们先画一个，来，就是请随便讲一个算式。好，16减9。好，16减9。来，可是3好像会炸，3啊。哎，准备好了。这样子会平一点，因为你是640乘3加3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加了3。OK， 非常漂亮这个酒。来，我们来看看啊。来，我们这是透过这个摄像，等一下。好，摄像头。OK。你的用法是相当的牛啊。来，好。16，它会变成16加9，25。好，他们的作品真是太神奇了。好，那同学，你们这组是做什么？我们这组是做 decays。哦，我就是你们这组的，哈哈哈哈好巧啊！哦，你们做的是什么嘞？这是一个 decaser， 哦，可以把图片去雾。好，那你去雾看看。就是某一个步骤，还会产生这个 transmission map， 然后最后可以去雾。哦，有料。哦，是很有料哎。OK，demo 结束。好，你们很棒。